只顾梦境落了月光，等把魂尸体比花海棠，如风吹散每晚吹不散之光，再一步变成全白首无恙。谁当世事无常，你人在身旁，那就是孤影已走出过往。弄湿指捧起风霜，换作杯酒香，红尘故人未敢相忘。谁道人间沧桑，你不曾离场，而昨日悲欢依旧别曾忘。弄湿指捧起流光，未见此情长，万般如梦等我我确实能尝出咸味的。你这个酒有什么秘密啊？能有什么秘密？有秘密的不是你自己吗？人就像一个罐子，东西装得太多，就会连同一些原本该有的东西被挤出去。比如说味觉，比如说记忆。我没有秘密。真的吗？还是说关于那些秘密的记忆和你的味觉一样一起被挤出去了？哼，你这家伙呀，说话妖里妖气的，怪不得你这取名叫妖怪酒馆，这名字真没白取。我这里之所以叫妖怪酒馆，是因为传说中妖怪酒馆开在时间与空间的夹缝处，在那个地方人神妖三界共存，唯有缘者才能看得见进得来。你挺会编故事的，我觉得你不去写小说可惜了。照你这么说，我看得见，我又进得来，那我不是跟你挺有缘的？难说。有缘人，欢迎光临妖怪酒馆，想喝点什么？我其实不太能喝酒。病符？这是从医院里偷跑出来的公主，我哪敢给你喝酒？我今天刚出院，正好路过这里，就想进来看看。进来随便看，我这里有款喝的特别适合你。那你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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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最后还是要人家消费嘛，奸商。哦，这位小哥哥呢，为了庆祝你今天出院，这杯喝的他请了，恭喜。谢谢。来，姑娘，你常来吗？这里上个月的时候还是家花店，可是没想到已经物是人非了。花店是我前男友开的，我以前经常会待在这里，一待就是一整天。哦，那边那儿还刻着我们的名字呢。找到事主了，我装修的时候就看到了那个，我当时就在想，这两个人是什么幼稚鬼，这年头还新刻这个。我就是素素，谢谢你还能把他留下来。我啊，最喜欢听故事了，当时我就想是什么样的两个人会有着什么样的一个故事啊。这里面滴的是什么呀？咖啡的味道还挺香的。这个呀，是一个蜜桃的提取物，它呢能更加激发咖啡本身的香味。有部电影里有种喝的叫醉生梦死，喝了之后可以叫你忘记以前做过的任何事。人最大的烦恼就是记性太好。哎，我这咖啡呢也叫醉生梦死，有些事情如果不想记得，喝了就忘掉吧。三位了，哎，咋的？别老没。
飞雪万重，若非你几回眸似酒容，只求零落雨又浓。问那檀酒陪你装一盅，饮下便通往某个时空。是凡尘或淋雨皆相同，犹记从前世间风。多少前尘寂寞等候今夕再逢，这一次可想起了初衷。为何真实又是迷回忆更像梦，成一怒笔尖踏过窟窿，曾有你共看万脉深处。